其中一款驗到鎘含量超標的米是有得賣。營養師就建議市民除了吃飯之外，亦都可以吃多些其他的五谷類食物，避免在單一食品裡面攝取過多的化學物。無線電視記者林超儀報導。先休息一陣，轉頭回來有其他消息。现货伦敦金卖出价最新报$1,235。资讯由英皇金业提供。小白狮想摸得两摸，鬼鬼鼠好想去捕捉它。呢行数码相机特约冒险王，今晚8:30 J2。我细细个就已经好顽皮噶啦，但系妈咪都系对我最好嘅。今日我个女。都是跟我一样咁顽皮，不过原来只要是好的嘢，就自然会世世代代相传。马伯良猪柏侯祖散。今个圣诞 ，Lindt 朱古力大师为你带嚟一份甜蜜心意，可爱的朱古力小熊配上心形吊嘴，带俾你真挚欢乐。Lindt Teddy 满载心意的圣诞祝福 ，Lindt。源自1845年，节目救赎。我拍汤先。喂，冬瓜豆腐羹就有得你哋食。哇，嗰人屋竟系家园秘方嚟。第时我有乜冬瓜豆腐，揾边个整俾你哋食？猜。不过妈咪，我真系唔识噶。其实我连百年归老嘅事都已经计划好，你又唔使担心。喂，阿姐一早买咗信乐琼安人寿保啦。信乐琼安人寿保是一份专为55至85岁人士设的终身人寿保险，无需验身，不明健康状况保证承保，每日保费大约18元，就算年纪大了或者健康差了，都保证不会加保费。55至85岁的你，即刻就打81070722投保，预早计划好，当系留翻一份心意啦。而家即刻打嚟，保费1世9折，两个人一起买。1世8折，即打81070722投保，保单即时生效嘅。丹麦蓝罐曲奇轻便装，周围都买到，想食就食啦。我哋有个朋友仔叫阿火，每次佢过到嚟，我哋都唔会唔想食，仲会。饮显身金装小儿清热灵金装配方，日日饮杯。阿火拜拜。B B 热气清，活泼又精灵，显身 Broadway。百老汇带你玩尽乐园，赠送迪士尼卡通造型礼品。翻嚟新闻时间，港股午后跌幅略为收窄。观望联储局今年最后一次议息会议，恒指低开107点之后，跌幅扩大，上昼一度跌穿23000点。内地股市向下，中资股受压，建行、工行同埋中行跌幅都有1%。国寿和平保更加跌超过2%，赌业股逆市有追捧，银河娱乐升大约3%，是现时表现最好蓝筹。恒生指数最新报23199点，跌咗46点，总成交370亿几。最活跃港股，汇丰控股跌7毫，建设银行跌5仙，安石 A50 中国跌8仙，中国移动跌7.5毫，中国信达升1.2毫。工商银行跌6仙，腾讯控股升4.8，银河娱乐升1.95毫，中国平安跌1.3，南方 A50 系跌9仙。内地股市，上海 A 股跌26点，上证综合指数跌25点，深圳 A 股跌9点，深证成分指数跌111点。有數據顯示內地製造業活動擴張速度緩慢，不過有分析師相信歐美需求復甦有利內地出口。由汇丰编制的中国制造业采购经理指数12月跌至50.5，是3个月以来最低，不过仍然保持在50的胜衰分界线以上。
期内新订单指数升至 51.8， 是九个月以来最高，新出口订单同样扩张加速。汇丰认为内地制造业回升的趋势并没有改变，有经济师亦相信内地制造业将会持续受惠于欧美复苏。我们看到欧美的订单是多了的，所以这个呢同埋個出入口數據咧，去輸往歐美咧嚇，都係比較穩定下嘅。咁似乎咧呢啲嘅市場，如果佢真係翻翻嚟嘅話咧，對中國出口咧的確當然係會有利啦。咁其實成個亞洲區嘅供應鏈咧，應該都會受惠於美國嘅消費嘅市場咧係嘅反彈。同時近嚟美國經濟數據向好，一旦宣布退市，係減少不明朗因素，相信市場已經有準備。他預計內地出口十二月增幅將達到一成，明年就保持在8%左右。不過澳新銀行指人民幣升值幅度將限制出口大幅增長，預計明年初人民幣對美元將破6。無線電視記者林晴報導。其他消息，港鐵將軍澳線全線停駛，觀塘線調景嶺至觀塘服務亦都暫停。在觀塘月台，港鐵廣播列車服務受到影響的消息，由油麻地抵達月台的列車乘客都要落車。港鐵說調景嶺站一段架空電纜故障，影響兩條線的服務，將軍澳線寶林至北角站以及康城站全線停駛，觀塘線調景嶺至觀塘服務暫停，觀塘站來回油麻地站亦都只是維持四分鐘一班車，預計要到下午四點才能夠搶修好。港鐵安排接駁巴士由調景嶺出藍田。在北角站，港鐵在閘口貼出告示，說列車服務受阻，將軍澳線全線停駛，有列車停在月台上。港鐵不時向乘客廣播服務受到影響，車站內仍然有乘客不肯離開，希望可以搭到車。之後港鐵給現場的乘客進入，列車會改為後備路軌，經鰂魚涌到藍田，到將軍澳區的乘客可以落車乘搭接駁巴士。而列車會繼續行駛觀塘線往油麻地，列車服務會延遲至八分鐘一班。新疆喀什地區有民警執法的時候遇襲，警方之後擊斃14施襲者。事發在昨晚11點幾，在距離喀什市大約20公里的疏附縣，民警在拘捕疑犯的時候，突然被人扔爆炸品和持刀襲擊，兩個民警死亡。警方之後擊斃14人，拘捕兩人，事件有待進一步調查。英格蘭超級足球聯賽，利物浦作客大勝熱刺，升上第二位。苏亚雷斯的威力不是热刺守卫可以轻易阻挡，两个飞身拦截都阻不到他，在18分钟令利物浦领先。热刺守门员诺里斯挡出轩达神第一脚，再救苏亚雷斯第二脚，等到轩达神射第三次，守卫都帮不到手，利物浦领先两球了。苏亚雷斯总是能够成为每场利物浦比赛的主角，热刺的保连奴脚底行先，红牌被逐。好似中槍咁嘅表情，唔好俾佢呃到啊！佢冇受傷之餘，仲策劃埋利物浦跟住落嚟嘅三個入波，佢傳中俾法拿根射成3-0。就算再唔中意蘇亞雷斯嘅球迷，都唔可以否認佢的確係好波之人。呢腳粒射令佢喺射手榜以17球遙遙領先。完場前一分鐘，佢再送史達靈一程射成5-0，熱刺慘吞曼城6之後，再一次慘敗喺強隊嘅腳下，利物浦升上第二，只係落後榜首嘅亞仙奴2分。白衫的曼联就作客击败亚士东维拉，韦碧克上半场15分钟近门保中，先开纪录。云佩斯要养伤1个月，韦碧克呢场就代替他完成入球任务，18分钟射入第二球。曼联今季都好似未试过赢得咁轻松啦。汤卡华利换边之后埋斋，曼联赢3-0，近5场联赛第一次攞晒3分，升上去第8。白衫的史云斯作客就被诺域治逼和1-1，佢哋靠尼敦大亚在上半场12分钟的入波领先。诺域治的加利贺柏在上半场补时阶段一脚世界波，帮他们逼和1-1，抢翻1分。无线电视记者刘婉辉报道。先休息一阵，转头回来有天气报告。各位，是李朗贤同大家睇天气。今日天气凉咗好多，今朝都枕住落雨。先睇下下昼1点各区嘅最低温度，系介乎10.2至12.7度，普遍比寻日低咗几度。而各区录得嘅最高温度系介乎14.3至17.8度。
太衛星雲圖，一股強烈冬季季候風正係影響華南，而同佢相關嘅雨帶正係持續為廣東沿岸帶嚟有雨嘅天氣。預測天陰寒冷，間中有雨，稍後雨勢較為頻密，吹清勁偏北風，離岸及高地吹強風。展望本週持續寒冷，聽日仍然有雨，星期三天色好轉。預測今日嘅空氣污染水平係輕微至到偏高，一點鐘嘅紫外線指數係一，強度屬於低。跟住睇下其他城市嘅天氣預測。潮州、梅州、惠州同深圳有雨，東莞、中山、江門同珠海有雨，清遠、廣州、肇慶同湛江有雨，新德里同孟買天晴，卡拉奇有霧，迪拜明朗。哥本哈根、奥斯陆、斯德哥尔摩同赫尔辛基多云，莫斯科有雪。伦敦有雨，巴黎天晴，阿姆斯特丹同法兰克福多云，苏黎世有雾。天气讲到呢度啦，拜拜。有得拣，你会想好似佢咁大？佢咁细，佢咁大，定佢咁细啊？提职决定命运，咁谂真系太肤浅。斯宝雅创即热式电热水器呈现，万物生机。星期日晚七点，高清翡翠台。实力之选，德尔信赖，实德金融，网络贵金属、证券、外汇及各类财富管理，助你攀登成就之巅。实德金融引领成功路 ，Success empowers your success。青春岁月我哋留唔住，但要留住健康，养生保健嘅生活方式系我必然之选。单靠均衡营养同埋做运动都系唔够嘅，我仲需要养生玉石床帮我。佢具备远红外线、超长波、温热疗法、可调校温度等功能，促进血液循环，消除疲劳，从睡眠中改善健康，帮我养生保健。为了健康，我会选择养生玉石床。你仲系用紧嗰只染发啊？我用紧 Salon de Pro 染发霜，你睇啲头发自然柔顺，冇味又健康。Salon de Pro， 我哋都用紧啊！咁 fit， 你染咗未啊？细味，色彩深度，感应光的速度，光与影的世界，我有我观景眼界。日本潮拍 Tokyo 的全新睇法，女子摄影新组合，万城永城 featuring Super Girls。香港创造靓维港，我哋努力有智慧，逆境求全，创造事业奇迹。LA 注册会计，快八小时开香港有限公司1505元，快两天开英国离岸公司5200元，快五天开美国公司离岸公司5200元，强势服务，中国商标人民币1000元，香港商标2500元，欧盟27国商标20000元，美国商标6500元。会计税务 LA 热线2687-5525。SoundLink Mini 蓝牙扬声器，音乐随身，感觉随心。师妹，你仲记唔记得套安居无忧嘅功夫系点噶？梗系记得。第一招，检查长身天花梁柱。第二招，妥善保养窗户。第三招，检查并维修渠管。仲有啊，唔好僭建，有计划就立即清拆，定期检验同维修自己嘅物业，咁就安居无忧啦。